主播会客室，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为大家邀请到两位来宾，首先第一位是国际扶轮3501地区我们的总监夫人黄秀慧来到现场，欢迎夫人。主播好，大家好，我是3501地区保健主委 Sophie。好，很开心邀请到我们的夫人来到现场。那第二位呢，一样是我们国际扶轮3501地区，是我们的秘书长夫人涂雪英，欢迎夫人。大家好，我是 Sherry。好，很开心邀请到两位来到我们的现场哦。那么今天两位呢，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他们从2023年的7月1号上任到现在，其实陆陆续续办了非常多很优质的活动，不管是对内也好，或者是对外也好，都受到我们这个保尊眷朋友们的很大的推崇。跟肯定。那今天呢，一开始要先请教我们的总监夫人哦，这个我们从2023年的7月1号到现在，办了很多的活动，有包括了有演讲哈，有演讲，然后也有茶席的活动。那另外呢，还有这个音乐剧的活动，也受到很大的肯定哈。那我们来请夫人跟我们聊一下，2023年的7月到现在，陆陆续续大概有哪些比较大型的活动？好。今年从7月1号到现在，我大概办了8场的活动，那其中是3场茶席，2场演讲，然后还有音乐剧，然后还有一些各分区保健组委办的一些活动。那我针对今年办的演讲，是针对我想充实保健的内涵，就是让他们可以在扶轮也可以充实自己，得到一些不一样的知识。那茶席就属于比较静态的。那静态的茶席，我在3个分区办了3场很棒的茶会。那我邀请我的团队的夫人们一起来参与。那我们也训练了15位，每个分区15位的茶人，来为我们3501的茶席文化做一个提升。那希望说，在先生忙碌之余，太太也可以回去，然后泡茶，然后想提升丰富一下自己的生活。好，那音乐剧呢？音乐剧这一场音乐剧，其实是在我在上任前就是规划这场音乐剧。那我非常想要说，有一场音乐会是可以适合全家一起，老少一起可以来听的一场音乐剧。所以它是用歌唱的方式，结合17首国台语来演出一场乡土剧，那非常感人的喜剧。那这一场的音乐剧的主题，它就是要让扶轮人，让大家社会大众找回心中对爱家人的一种感情。所以夫人办活动真的非常的用心，也不是只有提升自己，然后还要旁边的人都一起共好，然后连带的家庭里面的气氛也可以变和谐，对不对？对。那3个不同的主轴，我们可不可以各选一场，就是你觉得印象最深刻，或者是说可能在筹办的过程当中有觉得比较困难一点点，印象比较深刻的来跟大家分享一下。筹办困难的应该是音乐剧，因为音乐剧要很早以前就规划，包括他定演艺厅的时间，然后跟县政府的配合，还有因为我们这场音乐剧很特别，它是我们希望偏乡的儿童可以一起来参与这场音乐剧，因为偏乡的儿童他的资源比较少，我们希望有机会让他们也可以来城市里面来欣赏音乐剧，所以我们这一场的音乐剧我们有用2台游览车到我们院里的偏乡去，载国小的学童免费过来我们的竹北演艺厅听音乐剧。那我们针对社区老人，就是比较平常比较没有受到关注的老人，我们也请他过来欣赏音乐剧。那还有我们的社里面88个社的社友保健，包括家长跟小孩，我们都鼓励他一起来参加这场音乐剧。那当天也是得到很大的回响，还很感人。好，这个夫人刚刚边讲的时候，刚边脑海里面出现了一个形容词，就是人美心善哈、就是从夫人真的是一个最好的典范。那我们的这个茶席呢，为什么夫人会想要办茶席？因为我曾经在我们的新闻里面有听到总监讲说，这个Sophie 对茶这个很有研究，然后平常呢在家也都会泡茶给我喝这样子哈，所以这个茶席为什么会想要把它推广给我们这个其他的姐妹们跟保尊眷一起来学习？因为茶这个东西，茶席这一部分是我自己很喜欢的，我也是学习茶道有一阵的日子、一阵的时间了，大概有5-6年有了。那我希望说，在我的任内，我希望我的保眷们都可以美美的，然后可以有气质，提升他们对茶的不同认知，让他们觉得说喝茶也可以是一种享受，一种文化，然后也可以丰富他的生活。
在忙碌的生活里面，这个回到家里来讲，泡一壶好茶给先生，这是非常，我是觉得可以提升，对，提升 家庭的和谐，是一个很棒的生活的享受。对对 对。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请教一下秘书长夫人，好，跟着我们这个总监夫人陆陆续续办了这么多场的活动，对，有没有你印象中比较深刻的？当然一定有，在去年的10月25号，就是我们听了白冰冰小姐的一个演讲，她是生命之美，爱的极致绽放。这个主题呢，就是正视福伦社存在的价值。那白冰冰小姐呢，她用自己的人生故事来感动现场的所有的社友保眷。她呢，把她的一个经历呢，在现场的分享。她用呢，她实践了她自己的存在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礼物。那同时呢，她也就是以那个以那个戏剧化的那个张力，然后来逗笑，让大家呢捧腹大笑，这个是我印象最深刻。那在那一场呢，同时总监夫人她也邀请了她的那个国画的老师在现场挥毫，就是把这是义卖，就是那一个牡丹的作品，那当场呢也喊出了20万的一个善举。这一个呢，这个20万当场呢，我们也捐给了两个单位，就是至善基金会以及博爱的基金会。我想这一种爱就是福伦，今年那个总监夫人呢，她就是爱是要芬芳自己，也美丽了别人。这个是最主要，今年的主题是以善带入福伦。这是我印象最深刻，也是最感动的一个那一个活动。以善带入福伦，好，然后传递幸福，也传递爱。是的。那我这样听起来，其实我们办活动邀请到的来宾啊，都很大咖哈。是。我们办了很多场的演讲哦，光就演讲这个部分好了，就是秘书长夫人刚刚有讲到，有邀请到了白冰冰小姐，然后还有这个秦四林秦老板，那另外呢还有我们这个医学界的我们的院长也都来了。像办这样子的活动啊，总监夫人，我们办这样子的活动大概都需要多久的筹备的过程？大概我刚刚有讲过，就是上任前就必须要跟这些来演讲的作家或是来宾们做一个一个时间的调试。你刚刚主持人漏讲了一个，我们还有请到吴若乾老师来跟我们做演讲，还有秦士林秦老板来跟我们做演讲。但是这个每一场的规划我们都非常用心，因为我们要让保健花少少的经费，然后就是每一个社的配合款，然后大家都可以一起过来听演讲，然后做公益。因为我们每一场保健活动的结余款我们都一定是捐出去给一个慈善单位，当天我们就会把结余款捐给慈善单位，让大家让慈善单位可以来听演讲呢，那还可以得到我们所捐赠的一点小小的结余。但是我常常就是在讲，勿以善小而为之嘛。虽然我们的结余款不多，但是我其实注重的不是那个钱的多少，我是比较注重说可以引发社友保眷们做善心的一个举动，一个心，让这些小爱可以发展成大爱，然后等他们的经济又越来越好的时候，他们可以捐的钱越来越多，然后可以帮助我们社会更多的人。以身作则，抛砖引玉的功效。好，那2023年7月到现在就已经这么精彩了，那未来未来还有什么样的规划吗？还是说其实已经规划好了？未来我们其实在下半年度2024年开始，我们还有3场捐血活动，这是很大场的一个捐血活动。我们3个分区各办了一场大型的捐血活动，那还有植树活动。我们福伦每年都会办植树活动，为这个地球尽一点心力。然后还有我先生办了一个自行车环岛的活动，然后希望说的带动我们整个3501运动的风气。这样。好，那秘书长夫人未来有没有什么样的打算，要继续来协助我们的总监夫人？好哦，2024是一个吉祥好运的龙年，我想我们的活动的主轴跟面向会主轴在一个滋养身心灵的一个做一个活动的规划。那我会跟随着总监夫人以及我们优质的团队来推动一个一个比大家都共好共享的一个活动，这个也是我取喜自己，然后来跟着总监夫人一起完成今年的任务。就像这个总监夫人讲的，就是美丽人生有你有我，好，让更多的人可以跟他们一起共好，然后也传递更多的幸福，传递更多的温暖。今天再次谢谢两位来到我们的现场，跟我们分享了这么棒的精神跟理念，谢谢你们，谢谢，谢谢。
谢谢。好，那今天的主播会客室呢，就到这里告一个段落。凯博大新竹新闻，我们下次见。